艺人陈汉典在《康熙来了》担任助理主持走红，最近到大陆参加戏剧竞赛节目《欢乐喜剧人》，跟许多喜剧演员比赛。不过最新一集中，他自编自演小短剧，反应不佳，不止惨遭淘汰，甚至让 get 不到陈汉典的笑点登上微博热搜。穿着工作背心，预计要向女友求婚，接着却被各种客人大闹，导致订餐厅、买戒指的计划都失败。万年笑话梗让观众看了好尴尬。陈汉典参加大陆戏剧竞赛节目《欢乐喜剧人》，饰演便利商店店员，跟许多喜剧演员比赛。最新一集，他自编自演的短剧却反应不佳。皮笑肉不笑的剧情和节奏，让陈汉典的票数排行全队最低，最后惨遭淘汰，成为同一轮比赛中的唯一淘汰者，甚至让 get 不到陈汉典的笑点登上微博热搜。他也在18日凌晨发文，依旧感谢感到尴尬的人，我努力并前行着，高 EQ 回应。最近也在电影《疯狂电视台》饰演当红主持人，讲话不好笑，露出尴尬笑容，有点像是他的现实写照。陈汉典靠模仿起家，但当了主持人，除了反应快，还要不停想新梗。陈汉典在这块看来还在努力中。